界各国的贵宾，我们国内的卫生和界的先进，大家晚安。Welcome you to Taiwan。在台湾这一个博物馆里面，我们以这样的晚会方式来欢迎各位，表示台湾这个友善国家对大家的重视和对大家长期以来彼此的关心表示热切的感谢。Tonight we hold this event. 作为全球世界村的一员，台湾在这里2300万人，我们的卫生医疗的工作和卫生医疗的服务，就像世界各先进国家一样，我们尽心尽力。疾病的治疗和卫生的防治是不分种族、不分国界的，所以卫生的防疫不能有缺口。台湾作为世界村的一员，虽然受限于政治的因素，我们没有办法参加 WHO， 但是我们还是非常的努力照顾我们2300万的同胞，同时我们也非常谦卑的向世界各国学习，并且我们也愿意把我们的经验和世界各国交换，并且希望彼此能为世界人类的防疫工作和疾病治疗做出贡献。